这两兄弟是真的衰，打个高尔夫还能碰到一具尸体，尸体在湖泊里浸泡了数天，内脏被融化的 QQ 弹弹，皮肤和肌肉也都不翼而飞，就留下个骨架子，还带着一些筋膜，看起来十分的下饭。接到报案，探员火速赶到了现场，死者的下颚牙磨损严重，是个55岁左右的白人女性。根据血液的沉积情况，她在湖里泡了大概2周左右。凶手选择在偌大的高尔夫球场抛尸，杀人手法以及抛尸方式都显得十分高明。也许他是个反侦探意识极强的惯犯，或者是某部门的特殊工作人员。回到实验室，探员检测到死者的第5节到第7节的胸椎骨有融合的现象。这种情况的伤势，他必然不会是高尔夫球手。他的手臂上还有被子弹击中过的痕迹，但以他50岁的高龄来说，也当不了兵。或许他是个经常出没于战场的特殊工作者。另外，他的眼眶处有微量金属的痕迹，伤势看上去像是被高尔夫球杆插入造成的。而提取碎屑检测后，结果为纯银材质。随后，探员利用3D 模拟复原出了死者的相貌。原来他叫荔枝，曾是美国最优秀的政治记者，在6个月前揭露了美国国安局监视人民的丑事，一直被他们视为眼中钉。不久后，探员来到了荔枝的报社了解情况。主编说，在3周前，他曝光了国安局内部的一个杀手组织，这些人干的事情一般都见不得人，而且他曝光没几天就死了，估计案子跟他们脱不了干系。很快，探员出现在了国安局，杀手组织的头目正在眼前嚣张地说，如果是他们要出手杀人，那探员根本不会找到尸体在哪里，而且根据波所收集的证据来说，也没有权限继续质问国家安全局。没办法，探员只好灰溜溜地前往荔枝的公寓进行查探。地上的灰尘印记覆盖不齐，窗帘紧闭，但屋内的植物却是绿油油的，显然是最近才关上的。而他的笔记本电脑和一般资料都没了踪影，看来有人先了探员一步，取走了关键的物品。不过他的桌子上还留了一只血糖机，但法医先前并没有检测到他患有糖尿病，这些小东西必然隐藏着一些机密。另一边，一位自称是国安局特工的帅哥来到警局提供情报，他说探员应该去调查一下荔枝在报社里的竞争对手，因为荔枝自从揭露了国安局的丑事以后，他就一直出不了头。探员或许可以查他一个关于密钥的线索，里面有荔枝跟线人进行交流的机密。不久后，探员出现在了此人的面前，开门见山的质问密钥之事。他说自己当时的确去了荔枝家取走了笔记本电脑，但是他一直都没有破解成功。荔枝和他的线人之间的机密交流现在仍是个谜。说罢，他取出物品还给了探员。实验室里，专家将荔枝的鲜血滴入先前获得的血糖机里，连接上他的笔记本电脑进行破译。原来他的血糖机的作用是解析血液，再以解析出的基因特征作为密码，这样才可以开启他的笔记本。一段时间后，他与线人交流的信息出现在了探员的眼前。他们打开荔枝死前的最后一封邮件，里面显示线人邀请他去一个宾馆进行谈话。很快，探员出现在了服务前台，经理跟他们说，宾馆的主要目标客户都是那些想偷偷乱搞不被发现的人，因此没有记录，没有监控，没有网络，只收现金，甚至还装有信号干扰器。没办法，探员只好上到荔枝入住的房间进行探查。刚打开门，里面竟然有一个人。国安局的特工先他们一步来到这里，随后2拨人马各查各的。探员在窗帘上发现了干涸的血迹，这儿显然是第一案发现场。搜查间，一个服务员推着餐车路过，探员看了一眼，立马将他拦了下来。原来他找到了杀害荔枝的凶器，纯银制品，且带有尖头，形状完全吻合尸体眼眶处的伤势。回到实验室，探员发现荔枝颅骨上有几处伤口呈现矩形，和餐盖不太符合。凶手不仅用了餐盖，还用了一种长条矩形的武器来对付他。这时，一个探员端着颅骨走进了实验室，他发现上面有些细微的擦伤，看痕迹，他觉得应该是某个电脑主板上的金属铅头造成的。一个长条矩形的电脑，探员若有所思，这不就是眼前的金属探测仪吗？这玩意儿正好是从国安局的特工手里要来的，看来他就是真正的杀人凶手。审讯室里，面对强有力的证据，他坦白了一切。原来他就是当初出卖国安局给荔枝提供情报的线人，但后面荔枝的爆料越来越猛，连国安局偷养的杀手组织都敢曝光。他胆怯了，他害怕有一天国安局会察觉到叛徒就是他，于是便想让荔枝停止疯狂揭露的行为。可没想到荔枝为了自己的新闻头条拒绝了他便将人约到了宾馆将其杀害，毁掉了装有资料的 U 盘。案件到此真相大白。